隐婚7年，老公只爱青梅影帝老公为了给小青梅铺路，竟然联合客户给我灌酒。我被灌到胃出血，他却冷漠地将我面前的酒杯倒满。你的酒量我清楚，别装。今天让你过来就是陪客户喝酒，糖糖的事情要是因为你谈不下来，我和你没完。我痛苦地咳嗽出声，嘴角有血渗出，他却夸张地护住了青梅的脸，别看，脏。酒局结束，我快速地上了车，想让老公送我去医院，他却残忍地将我从副驾驶拽了下来。医院你自己去，我和糖糖的夜生活才刚刚开始。隐婚7年，这是方玉溪第7次为了别的女人将我丢下不管。我苦笑着点头，1万身价的千金大小姐我不当，免费的保姆我却当了7年，我简直就是疯了。好，那你们玩得尽兴。方玉溪微微一愣，随后冷笑出声，怎么？装胃疼的伎俩骗不了我，现在又开始装大度了？苏一，你什么人我最清楚了。以前不管怎么闹我都由着你，但这次不行，糖糖和其他女人不一样。我抬眼看着勾着嘴角一脸得意的沈初堂，是不一样，别的女人她至少可以光明正大的带在身边，而沈初堂她只敢偷偷摸摸的喜欢。我用力的按着绞痛的胃，心里难受的厉害，装胃疼的招数我就用过一次，他却记了7年。医院的检查报告单在家里的茶几上叠了一张又一张，他都不曾看过一眼。他不爱我，我很早就知道了，只是不肯死心。如今我也该醒了。我平静的点头，我知道。方玉溪心虚的咳嗽了2声，你知道最好不闹，方太太的位置就是你的，闹，我们明天就去离婚。看着缓缓上升的车窗和迫不及待扑进方雨溪怀里的沈初堂，我自嘲地笑出了声。我用力地摘下手上的素戒，狠狠地砸在了地上，颤抖着手只拨通了家里的电话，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想回家了。继弟邵子婷帮我收拾东西的时候，方玉溪醉醺醺地回了家。他重重地摔上门，一边将衣服随意地丢在地上，一边习惯性地命令我，苏一，我喝醉了，给我熬一碗醒酒汤，不要太烫，不要太甜，快点，好难受。见我没有反应，他眯着眼，将脱掉的鞋子朝着我砸了过来。我说的话你听没听见？去熬醒酒汤啊！鞋子没有如预期一般的砸在我的身上，而是被邵子婷一脚踢到了方玉溪的身上。狗男人，苏一也是你能欺负的。方玉溪猛地抬头，在看到邵子婷的刹那，他捏着拳头朝着邵子婷冲了过来。你是哪来的野男人，竟然敢出现在我家？邵子婷躲开了方玉溪的拳头，方玉溪身子不稳，差点跌倒。没占到便宜的方玉溪将目光转向我，恶狠狠地质问，他是谁？我垂眸，将解释的话咽进了肚子里，一个很重要的朋友。方玉溪有些气急败坏地朝着我走了过来，重要的朋友？什么样重要的朋友能深夜带回家？你有几个朋友我还不清楚。苏一，你他妈的背叛我是不是？我抬眼看着他，嘲讽地笑出了声，背叛？我只是带个朋友回家就背叛你了？那你呢？和不同的女人在外面流连忘返，夜不归宿算什么？方玉溪一愣，咳嗽了2声，我和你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？方玉溪没想到我会立刻反问，他拧着眉头看了我好一会儿，叹气，苏一，你别闹了，我说了糖糖不一样，你为什么还这样啊？我太难受了，不想和你吵，你赶紧把这个男人赶走，去给我熬醒酒汤。那他和女模特当街搂抱被拍，我和他吵是我不识大体在闹。他和女2号在剧组深夜探讨剧本，被拍，我帮他解决完媒体，让他端正态度给我表态，也是我在闹。甚至在他不小心勾搭了有妇之夫，被人家老公当街暴打，我提出分手的时候，他还觉得我在闹，这次我不闹了，方玉溪，我们离婚吧。方玉溪震惊地盯着我，语调陡然提高，你敢？我让邵子婷将行李往外拿，我没什么不敢的。今天你把我丢在酒店门口的时候，我就想好了，我们没有未来了。其实我们早就没有未来了，是我不愿意放弃从18岁到28岁的感情。想着他只是贪玩，想着只要我忍一忍，时间久了他就会看到我的好。可是我的忍耐只换来了他的变本加厉和自己的遍体鳞伤。你又不是第一次被丢在酒店门口，你为什么只揪着糖糖不放？我已经按照你的意思和你领证了，虽然是隐婚，但是你是我的合法妻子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？我张了张嘴刚要继续说话，
方于熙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他只看了一眼就接通了电话。电话那边传来沈初堂带着几分醉意的声音：于熙哥哥，我肚子好疼，好像来姨妈了。我家这边也不知道有没有超市，能不能？方于熙丝毫没有犹豫，能，你要什么牌子，日用还是夜用，我这就给你送过去。看着方于熙匆匆离去的背影，我扯着嘴角掉下了眼泪。给沈初堂卖卫生巾，连日用夜用都分得清。我为了他的事业流产躺在病床上的时候，他连个护理店都不情愿帮我买。我重重地吐了一口气，将房子钥匙丢在了茶几上。这房子本来就是租的，留给谁都一样。第二天，我拿着辞职报告去公司提离职，还没进老板办公室，里面就传来了方于熙的声音。我用我影帝的头衔做包票，堂堂她一定能演好女二号。我用指甲用力地扣着掌心，心里酸疼得厉害。当初为了和她一起站在大荧幕下，我利用工作的空余时间修满了表演系的研究生学位。那时候的方于熙已经拿到了影帝的奖杯，又认识了不少导演。我只是拜托他，让他帮我引荐一个有台词能露脸的角色，他想都没想就一口回绝了。他讽刺我说我的长相只配做幕后。如今沈初堂刚从国外的野鸡大学毕业回来，他就卖脸要给他争一个女二号的角色。他对沈初堂真的很爱。我礼貌地敲开了门，一进门，坐在门口处的沈初堂就立刻热络地起身挽住了我的手。苏一姐，以后你就要费心带我和于熙哥哥两个人了。我不像于熙哥哥那么聪明，一点就会，以后要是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，苏一姐千万要多教教我呀。我厌恶地将手臂从沈初堂的手里抽了出来，刚要开口，方于熙就冷哼出声：苏一，闹过了就算了，我不放在心上，也不要得寸进尺。以后堂堂跟着我，让你做我们两个的经纪人，你应该偷着乐。老板抿着嘴角，一脸为难地看着我，刚要开口，我将辞职报告递到了他的面前，我要辞职。方于熙闻言，暴躁地从椅子上跳了起来：苏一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离职？你疯了吗？你知不知道有多少人抢着要当我的经纪人，抢着做他的经纪人？要不是没有人愿意做他的经纪人，我也不会进入这个行业。既然他觉得自己这么抢手，那就让那些抢着做他经纪人的人去争吧。我对着老板点了点头，我会交接好工作后再离职的，您放心。老板起身要挽留，我立刻退出了办公室。苏一姐，你是因为昨天的事才辞职的吧？我昨天和于熙哥哥真的什么也没做，你不要误会。你要是不喜欢我，我就离开这里行吗？沈初堂一把抓住了我的手腕，哭得梨花带雨。我甩开他的手，他却故意跌在了地上。与此同时，方于熙从办公室里走了出来。时间卡得刚刚好，不得不说沈初堂有点手段。苏一姐，都是我不好，你要是怪就怪我吧，别辞职，我求你了。不管你对我做什么，我都认了。你和于熙哥哥在一起这么久，不能说走就走啊。我懒得搭理沈初堂，抬眼对上了方于熙愤恨的目光。他小心地将沈初堂扶了起来，冷了眼看着我：苏一，我说过别动堂堂，他和别的女人不一样。我没碰他，是他自己故意摔倒的。我不知道方于熙会不会信我，但是我们在一起7年，彼此也算了解。我的为人方于熙应该清楚，向来不屑用这些手段。和堂堂道歉。沈初堂委屈地抹着眼泪：不用了，苏一姐，要是这样你能解气，我抬手啪的一巴掌打在了沈初堂的脸上。别装，走廊有监控，查一下就能知道谁在说谎。沈初堂没想过我会动手，他先是愣了一下，然后扑进方于熙的怀里哭出了声：于熙哥哥，我真的没事。我嘲讽地扯开嘴角，方于熙却一巴掌打在了我的脸上：离职就离职，离婚就离婚，苏一你这种人连堂堂的一根手指都比不上。离婚协议我明天会让律师交给你，婚后财产。我抬手摸了摸滚烫的脸，心中对方于熙最后的情谊彻底消失了。不用了，我净身出户。第二天，我在公司一直等到天黑，也没有等到方于熙的离婚协议。我有些生气地拨通了他的号码，电话却一直无人接听。之后的1周，方于熙仿佛人间蒸发了一样，我再也没有见过他。我知道他在躲我，他向来如此，做错了事，以为躲得久了我就会忘记，就会原谅他。可这次不会了。我签了2份离婚协议，一份交给他的新经纪人，另一份快递到了他住的地方。交接的最后一天，
朋友圈突然弹出一条沈初堂我的内容，照片里沈初堂靠在方玉溪怀里自拍，方玉溪笑得一脸灿烂，半点没有和我在一起时的不耐烦，并配文新晋小演员幸运地和影帝合照了，开心。沈初堂的心思昭然若揭，可他也只能和方玉溪搞暧昧。方玉溪的妻子可以是任何人，唯独不能是他沈初堂。我点了个赞，顺便杀人诛心，想成为方太太就让方玉溪早点签字离婚。评论完，我离开公司上了邵子婷的豪车，我要回家当我的千金大小姐。可车刚启动，方玉溪的电话就发疯一般的打了过来。回家后，我睡了这7年来最安稳的一觉。醒来的时候，天塌了。我看着手机上几十通未接电话和满屏的微信消息，我大脑突然一片空白，然后快速的点开了消息。苏一，为了逼我离婚，你竟然故意在糖糖的朋友圈下面这么评论，你是想毁了我吗？这就是你算计好的是吧？辞职后就立刻将我推上风口浪尖。苏一，你好手段啊！苏一，你立刻召开记者发布会，承认都是你的错，并且公开和糖糖道歉，不然我绝对不会原谅你。我翻看着微信页面，越看越心烦。我以为沈初堂发的那条朋友圈是故意针对我，单独发给我的，没想到他那么蠢，竟然真的发到了朋友圈。我微微叹了口气，犹豫着要不要给方玉溪的新经纪人王姐打个电话，方玉溪的电话却突然打了进来。电话一接通，方玉溪重重地吐了一口气，糖糖因为你一整个下午都躲在休息室里哭，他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你现在立刻删掉在糖糖朋友圈下发的评论，然后回公司解决这个问题。你的伎俩我清楚，欲擒故纵嘛。我现在不签离婚协议是给你一个机会，你要是还闹，等我签了协议，你可别后悔。这些年我的卑微委曲求全，竟然让方玉溪变得这么不要脸。不用给我机会了，签了离婚协议，我立刻召开记者发布会。说完，我不给方玉溪机会，立刻挂断了电话，并且拉黑了他。看着网上愈演愈烈的新闻，我犹豫着要不要帮忙澄清的时候，页面上突然弹出了一条新头条，内容竟然全都是和我相关的黑料。从10年前我到追方玉溪，到我以离职逼他离婚，还有我欺负沈初堂的所有事情，都详细的爆了出来。看着截图的聊天内容，我的一颗心仿佛坠入了冰窟。我没想到方玉溪为了沈初堂，竟然可以不要脸到这种地步。我死死地捏紧了手机，平静好心情后，亲手写了一篇名为《方玉溪不为人知的一面》的新闻稿。我将我们隐婚这些年，他在外面做的种种，全都详尽地写了出来，并且有图有聊天内容，保真。新闻稿发出后，我立刻学着沈初堂的模样发了一条朋友圈，和方玉溪隐婚7年，我实在是无法忍受他一而再再而三的背叛，我已签订离婚协议，望方先生尽快签订，从此一别两宽，再无瓜葛。发完后，我还手动了方玉溪。胖友圈的评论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翻倍增长。结婚了，他和那个小模特搞暧昧的时候是已婚状态，这不妥妥的渣男吗？方影帝的滤镜碎了一地，我要往上 diss 他。网上的新闻稿溅起的水花更大，很快网友就拔出了方玉溪出轨实证，以及沈初堂和方玉溪的真正关系。太恶心了吧！方玉溪和沈初堂竟然是在同一张户口本上的继兄妹关系，这种渣男竟然配当影帝，滚出娱乐圈吧！看多了辣眼睛。丑闻一出，方玉溪的形象一落千丈。一夜的时间，网上竟然出现了抵制方玉溪联盟。沈初堂更惨，刚刚踏上星途就掉进了地狱，成了人人喊打的小三。方玉溪不停地用匿名电话联系我，一接通我就立刻将他拉黑，并且对他进行了起诉离婚。半个月后，我正式进入了公司，成为了本市最大娱乐公司的苏总。只是我没想到，方玉溪脸皮那么厚，竟然还是千方百计地联系到了我。钱老板打电话过来的时候，我正在开会。对于他，我心存愧疚，暂停了会议，立刻接通了电话。电话一接通，方玉溪带着疲惫的声音就传了过来：苏一，闹了这么久还没够吗？你把我和糖糖都毁了，还没有解气吗？我现在的事业一路下滑，王姐根本就不懂我想要什么，她手里那么多艺人，怎么能全心全意的帮我？你回来吧，继续当我的经纪人，以前的事我既往不咎，总降了吧。我有些烦躁的按了按太阳穴。
有的时候我真佩服方雨熙的厚脸皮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她总是觉得低个头认个错，别人就能原谅她。方雨熙，我很忙，没时间回去接你的烂摊子，离婚协议你尽快签。我刚要挂断电话，邵子婷风风火火地推门而入。晚上有个酒会电话那边，方雨熙的声音突然暴躁起来：“你和谁在一起？是不是上次你带回家的那个男人？难怪你这么着急的和我离婚，你们发展到哪一步了？苏一，我一天不和你离婚，你们就一天别想在一起。”我懒得再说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邵子婷将请柬递了过来：“去嘛，挺多娱乐界大佬的，阿姨说让你多认识认识。”我垂眸，拿起请柬看了看：“去呀，你陪我吧。”我穿着顶奢礼服，挽着邵子婷的手臂出现在商业宴会大厅的时候，我才明白，这7年我为方玉溪做的一切到底有多蠢。看着满宴会厅的娱乐界大佬，我有些紧张地收紧了挽着邵子婷的手。邵子婷皱着眉头弯下腰，在我耳边低语：“再不松手，我的手臂要肿了。”我抱歉地转头，却不小心蹭到了邵子婷的耳朵。我脸颊一红，刚要道歉，一道愤怒的声音在我身后响了起来：“苏一，我还没和你离婚呢，你竟然这么迫不及待的就和他在一起了。”方玉溪嘲讽地盯着我，一双眼死死地盯着我挽着邵子婷的手臂：“以前你不是说不喜欢来这种场合吗？怎么换了人就喜欢了？”“我不喜欢，是他不愿意带着我一起来。我还没有成为他经纪人的时候，他第一次拿影帝奖杯的颁奖典礼就没有让我去。我拜托他帮我要一张邀请函，哪怕是后排也没问题，我只是想要见证他辉煌的时刻。可是他却说怕被人知道我们的关系，影响他以后的发展。后来我成了他的经纪人，一般场合我都能以工作之名跟着，可即便是这样，这种高大上的场合他也会找借口支开我。只要我不在，第二天的头版头条就一定是他。我嘲讽地扯开嘴角，目光落在了他身后的沈初堂身上：“你不也是换了个人就能带着一起出入重要的场合吗？”方玉溪脸色一僵，张嘴解释：“堂堂他我不想听。”拉着邵子婷继续往前走。“苏一，你就是下贱！”闻言，我死死地捏紧了拳头，转头一巴掌打在了方玉溪的脸上，将邀请函摔在了他的身上。“看清楚了，我是苏样的独女。”“苏样就不用我介绍了吧？当年为了潘高枝，你个裤子都脱了，也没爬到人家床上去。到底是谁下贱？”方雨溪铁青着脸盯着邀请函：“你不可能，苏一，你怎么可能是苏样的女儿？”我冷冷地扯开嘴角：“保安，把这2个人丢出去。”在娱乐圈大佬的眼里，刚刚发生的不愉快只不是一个小小的插曲，根本不可能影响他们的心情。邵子婷带着我见了不少业界大佬，也表明了我要接棒苏氏娱乐的意思。大佬们很给面子，扬言以后只要是我苏一开口，他们一定会像对待我妈一样给我行方便。酒过3巡，我喝得有些多，胃又不安分地抽疼起来。看我脸色不对，邵子婷担忧地问道：“是不是不舒服？我送你去医院。”我抬眼盯着邵子婷，看得出来我不舒服吗？邵子婷哼了哼，脸都白了：“瞎子都看得出。”“别逞强了，送你去医院。”瞎子都看得出，方玉溪却看不出，还说我装。我没矫情，任由邵子婷扶着我离开了宴会。一出门，我就被寒风吹得直哆嗦。邵子婷立刻脱了外套披在了我身上：“阿姨说你这个人爱逞强，以前不觉得，今天真是看出来了。你在这等着，我去开车。”看着邵子婷的背影，我紧紧地捏住了她的西装外套。我不是爱逞强，而是没有人护着我。和方玉溪在一起后，我承担了大多数男人的角色，将方玉溪保护得很好。当了经纪人以后，我又被迫地承担了方玉溪妈妈的角色，事无巨细地帮她处理好，细致到她的袜子内裤都是我亲手洗的。在我无微不至的照顾下，方玉溪成了巨婴，她只知道一味地索取，理所应当的享受，早就忘了我是个女人，需要她照顾的女人。苏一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求你再给我一个机会行不行？你不喜欢糖糖，我就给他送回老家去；你不喜欢我在外面乱来，以后我就按时回家。我不能没有你，我们10年的感情，你不能说不要就不要了，对不对？方玉溪死死地抓着我的手，声音哽咽，仿佛我是他什么重要的人一样。我用力地甩开他的手：“方玉溪，别在这丢人，你要是真顾及10年的感情，就赶紧签字离婚，别到最后让我恨你。”方玉溪拼命地摇头：“我不会离婚的，
就算你起诉也没有用，我没有犯实质性的错误，只要我不点头，你就不可能拿到离婚证。我厌恶地看着狗一样的方禹锡，威胁我。我没有，我就是舍不得你，你别离开我，我以后一定好好对你。苏一，我方禹锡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他看了一眼来电显示，犹豫地看了我一眼，接通了电话。糖糖，我这边有事。我电话那边的声音很大，我想不听到都很难。禹锡哥哥，救命！方禹锡焦急地提高了音量。你怎么了？你现在在哪？我立刻过去。看着急切地要离开的方禹锡，我坏心地张了张嘴。方禹锡，我想吃城西的甜品，半个小时内你要是买得回来，离婚的事情还可以再谈。方禹锡看着我，捏着手机的手微微颤抖着。你非要在这个时候为难我，你明知道方禹锡解决不了沈初堂，我们永远都回不到过去。看着方禹锡正愣在原地的模样，我冷笑着迈开腿，推开了他，上了邵子婷的车。去医院的路上，邵子婷用余光看了我好几眼，不想离婚。我嘲讽地哼出声，我疯了吗？我只是不明白，为什么非得是沈初堂，她是他法律上的妹妹啊？有血缘关系吗？我微微一愣，摇头。那为什么不能在一起？我拧着眉头看着邵子婷，他们在同一个户口簿上，不在不就好了？我烦躁地别过头，不想搭理邵子婷。平日里挺稳重的人，竟然也有犯浑的时候。车子停在了医院门口，我快速地跳下了车。检查结果不出我所料，重度胃溃疡，再折腾就是胃癌。邵子婷一把抢过我的报告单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。苏一，你要把自己折磨死了。我捏了捏拳头，拿过他手里的报告单，别告诉我妈，我自己一个人走走，你先回去吧。邵子婷迈开腿拦在了我面前，吃甜品吗？城西的。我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冲动地做过一件事情了。为了和方禹锡在一起，我和我妈断绝关系，从富家千金一下子变成了穷困潦倒的打工妹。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日子过得久了，苦日子过起来就格外的艰难。那时候方禹锡为了成名天天跑剧组，不给钱他也演，有的时候跑了一整个月的剧组，到手还不够一顿饭钱。为了养活他，我白天上班，晚上去便利店打工，就为了能省下晚饭钱。那时候的钱，我每一分都做了规划，连杯奶茶都舍不得喝。城西的甜品是我上大学的时候最爱吃的，很贵，一份就要大半天的工资。方禹锡没成名的时候舍不得吃，他成名以后又没时间吃。去年结婚纪念日的时候，我和他提过一嘴，他说远，让我就近点一家将就一下。感受着窗外吹进来的风，我叹了口气，去城西要2个小时。邵子婷不以为意地撇了撇嘴，2个小时就能让你高兴，多值。沈初堂自杀了。方禹锡打来电话的时候，我还有些诧异，所以是你害得糖糖自杀的。苏一，你为什么那么恶毒？你现在有权有势了，就这么欺负人吗？糖糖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为什么一直针对他？我捏着手机的手微微用力，第一次觉得方禹锡可能精神异常。方禹锡，你也算个公众人物，说话注意措辞。沈初堂自杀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我是为了去城西给你买甜品，糖糖才自杀的。听着方禹锡的咆哮声，我顺了一口气，心里早就没了波澜。城西的甜品我吃过了，时隔7年，我觉得味道也就那样。不等方禹锡再开口，我立刻挂断了电话。我抬眼看着不请自来的邵子婷，既然你看到了热闹，那就顺手帮我个忙吧。邵子婷点头，你的帮，上山下海我都帮。我翻了个白眼，他怎么越来越贫了？帮我签了沈初堂，我要将他打造成下一个方禹锡。邵子婷的效率很快，以自己旗下公司的名义签下了沈初堂，并且很快将他打造成了清纯玉女的形象。为了更好的出道，邵子婷按照我的意思，让沈初堂背书给方禹锡泼脏水。新闻发布会上，沈初堂声泪俱下的哭成了泪人。我只是把方禹锡当哥哥的，是他对我起了不该有的心思。我多次拒绝过他，是他不依不饶的纠缠我。为了更好的控制我，他还强迫我留在他身边。他说他结婚了，苏一姐会帮他摆平所有的舆论，让我安心跟着他就行。沈初堂的发言再次点燃了网友的怒火，方禹锡再次被推到了风口浪尖。接二连三的黑料彻底让公司放弃了方禹锡，将他雪藏起来。因为他个人原因导致的合约解约，他还需要赔偿大量的违约金。沈初堂则是踩着方禹锡的尸体顺利出道了。
为了让沈初堂更有机会演大女主，我特意让邵子婷帮忙安排了一出好戏。孙导可是业界毒瘤，你把沈初堂往他嘴里送，你这不是要毁了他吗？我抬眼看着邵子婷，心疼。邵子婷立刻摇头，哪敢啊！我冷哼一声，联系一下方玉溪，把最近发生的事情都整理好，让他看看他的小青梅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然后侧面透露一下孙导要给他一个复出的机会。这次我倒要看看方玉溪这次还会不会放过沈初堂。孙导，你别这样，我不太会喝酒。孙导不客气地捏住了沈初堂的嘴巴，不会喝也得给老子喝，不然老子就封杀你。看着一口一口将酒咽下去的沈初堂，我捏着对讲机低声说道，多灌点，听说他酒精过敏，我看看是真是假。孙导一杯接一杯地往沈初堂的嘴里倒酒，他倒是没过敏，人却是变得浪了起来。他柔弱地靠在孙导怀里，声音娇滴滴的，仿佛能滴出水来。孙导，你答应人家的事可不能随口说说。孙导色眯眯地看着沈初堂，手脚瞬间不老实起来。怎么能随口说说呢？你放心，下一部戏的女主一定是你，到时候我肯定给你拍得美美的。不过你和方影帝的事是真是假呀？虽然方影帝现在不行了，但是我们这行说复出就复出了，别到时候方影帝记恨了我。沈初堂搂着孙导的脖子冷哼出声，要不是因为他是影帝，你以为我会巴结他吗？他就是个穷小子，当年要不是我爸瞧着他们母子可怜，也不会娶了他那个便宜的妈。没想到方玉溪命那么好，竟然能遇到苏一那样的傻子，从大二一路帮着他往上爬，还爬到了影帝的位置。没想到他那样的人，竟然还敢忘恩负义，当了影帝还不安分守己，在外面搞那么多的风流事。现在苏一也不帮他了，他这辈子都不可能翻身了。我垂眸冷哼，连沈初堂都知道的道理，方玉溪却不清楚。可能他也不是不清楚，他只是觉得不论他怎么对我，我都会无怨无悔地跟着他。孙导笑嘻嘻地朝着沈初堂扑了过去，包房的门突然被人一脚踹开，沈初堂，你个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！方玉溪愤怒地冲到沈初堂的面前，一把抓住了他的头发，我真没想到你竟然也敢踩我一脚，要不是我，你怎么可能有今天？你出国留学的钱都是我给你拿的，你竟然背叛我！沈初堂疼得脸色惨白，他不服气地嚷嚷，我爸把你养那么大，你出钱让我上学也是应该的，再说我现在是凭本事赚钱，怎么就叫我踩你了？我说的有错吗？难道不是你先喜欢我的吗？从小你就喜欢我，是我逼你的吗？你为我做的一切都是你愿意的，我可没强求。方玉溪狰狞着一张脸盯着沈初堂，你说你也喜欢我的事也是假的。沈初堂扯开嘴，嘲讽地笑出了声，我只喜欢你的钱。我早就不是什么女孩了，我在国外交往了10几个男朋友，就你蠢，我说什么你都信。现在你一无所有了，我要转运了，方玉溪，以后你连我的狗都不配当了。听着两人的对话，我觉得心脏揪疼得厉害。我缓缓地起身，带着提前安排好的媒体冲进了包房。方玉溪，我没想到你从一开始就在骗我，你他妈的简直该死！我脱掉高跟鞋，朝着方玉溪走了过去，用高跟鞋愤恨地朝着他砸了过去。他怔愣地看着我，将挡着我的手收了回去。他跪在地上任由我打。苏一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向你道歉，我以后一定好好爱你，求你再给我一个机会。我打得累了，将高跟鞋丢在了地上，脚步不稳，差点摔倒，好在邵子婷扶住了我。我顺了一口气，将修改好的离婚协议丢在了方玉溪的面前，你今天不签字，我就让你死在这里。方玉溪红着眼看着我，蠕动着嘴唇还要再说，邵子婷一脚将他踹开老远，不想死就立刻签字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方玉溪颤抖着手指在离婚协议上写下了自己的名字，他泪眼婆娑地盯着我嘛，将头重重地砸在地上。苏一，我求你原谅我，我对不起你。拿着离婚协议，我转头看向沈初堂，之前陷害我的事情还记不记得了？他惊恐地跌倒在地，手指指着邵子婷，你们联合起来坑我。我垂眸，你不是很享受吗，贱人？沈初堂不停地摇头，我形象很好的，我会成为大明星的，你们都在骗我，我是沈初堂，未来的影后媒体的摄像机将这一切都记录了下来。很快，方玉溪和沈初堂的事情就上了新闻。方玉溪顶不住多方压力和巨额的赔偿，多次求我未果后跳楼自杀了。
沈初堂为了他的明星梦游，走在各大夜总会，成了那里的头牌。后来听说有导演找他拍电影，他想都没想就跟着人家走了。在找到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死了月余了。看着方禹锡和沈初堂的新闻，我有些压抑地捏紧了拳头。我从未想过将他们逼死，可如今他们竟然都死了。我不知道我应不应该自责，但是心里真的难受得厉害。办公室的门被人擅自推开，苏宪女士花蝴蝶一样的朝着我走了过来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我下意识地皱眉，又离婚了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次已经是我妈第4次离婚了。我妈耸了耸肩膀，这次是为了你的幸福妈妈才忍痛离婚的。我不解地看着我妈，我妈抬眼看向了门口。邵子婷捧着一束超大的玫瑰花走了进来，她穿的正式，单膝跪地。我说过，只要我们没有血缘关系，就一定可以在一起。苏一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我有些不知所措地看着我妈，我妈轻轻地拍了拍她的脑袋，我的女儿应当得到最好的幸福。我垂眸，眼泪不受控制地掉了下来。邵子婷，对我不好的话，我们随时分手。